这样就能阻止我吗？不知所谓的家伙，就地阴尸气什么？白骨战士有着极为坚定的意志，你不该小看他。他用最后的意志封印了你的能力，虽不能持久，不过已经足够了。你输了。我是人中之王，是妖中之王。你以为这样就赢了？黄泉剑阵。逃不掉的！花果山军团出击！收到，我们上！冲吧！超人金刚斩！给我死！我是千古之敌。终于结束了。公主，这是白骨皇帝的灵火，它能助你恢复。爱我的人都死了，我都活下去，还有什么意义？他们为了你的将来，甘愿牺牲。你更应该好好的活下去，不要辜负他们。更何况，你的子民都还需要你。大法师，我明白了，我会带领大家打造一个全新的白骨国。哎呀，师父就是对女妖太体贴了，所以才常常招惹麻烦。哎，不能这么说呀！公主这么伤心，大法师关心她是应该的。哎呀，关心这种事儿，老朱也很擅长的。苦差我老朱来扛。吴将，快放开我！这种时候你拦着我干嘛？哎，跟着这帮傻瓜冒险，我可能很快就没命了。对了，敖雪师兄，你刚刚跑去哪里了？幸好你及时回来，帮了我们。嘿嘿，就是出去逛了逛，没想到遇到了麻烦。好在本大爷命大，本来我的确是被白骨妖怪给咬了，还以为会被感染湿气，谁知道突然被一个药包给砸到，上面写着湿毒解药，然后我就吃了，没想到居然真的管用。哇，好神奇的经历呀！嘿嘿嘿，一定是某个仰慕我的人送来的啦。别闹了，尽快收拾行李离开吧。虽然消灭了白骨皇帝，但这里的妖精似乎并无感激之意。他们看起来确实不太开心。师傅，那我去把行李车拉过来啊。谁呀？找死吗？阿雪，对你的救命恩人要客气一点哦。你是？我是你的姐姐，俊鸟1万尺。小雪雪，我是专门来通知你，龙族出大事了。啊！龙族完了，3000龙众都被阿影操控，成为奴隶了。
我们凭什么相信你啊？谁知道你这巨鸟是不是来搞事的？小雪雪，敖灵还有话要我传达给你。他说什么？敖雪，你哥哥敖娇将他的荣耀之证交给你，希望你能成为他的继承者。敖娇现在生死未卜，只有你能拯救龙族。敖雪，你回来吧。该说的都说了，至于怎么做，就看你自己啦。敖娇，不只是龙族，天宫上也出事了。这股压迫感。黑光交织的夜空，当阴暗的界限快要失控，旷野之中风起云涌，银色捍卫我守护的苍穹。邪恶在蠢蠢欲动，打破秩序和阴谋，挣脱禁锢和操纵。踏入深渊，撕开裂缝，拯救最炽热的梦，用锥心的痛筑我血肉，织成英勇。坚守执念，拼死相拥，永恒有热血歌颂。妖魔在嘶吼，势如乱流，与生死相逢。踏入深渊，撕开裂缝，拯救最炙热的梦，用锥心的痛筑我血肉，织成英勇。坚守执念，拼死相拥，永恒有热血歌颂。妖魔在嘶吼，势如乱流，与生死相逢。跟随我孙悟空，作战吧！进攻！一枪！我死量力！最后打败你的就是本大人。痴心妄想！光影之战，该由我来亲自解决。这股祥和的神力好强，他是谁？13尊中的宝灵上尊。元始一尊，你又无耻的毁约了。果然，你还是来了。有我在，天宫就永远不会转安。
这股强烈的火爆要把我撕碎了！对后呀！这股可怕的神力竟能与教宗匹敌，太强了！元始玉尊，当年经历那可怕的一战后，你我曾立下协议，永不插手天宫事务，让世间不再受我们狭隘的意志左右，自由发展。如今你却又贼心不死，再次鼓动邪恶的力量，危害四方。果然，卑劣依旧是你的本性。哼，你也依旧天真。1000年了，我永远比你走前一步，是因为我了解你。你要遵守誓言，而我只要随心所欲。看见了吗？我依旧有无数狂热的追随者，一如当年。我只是遗憾，当年没有亲手杀了你，令谢氏生灵再次蒙难。是吗？当初侥幸捡回性命的可是你，宝灵上尊，你的运气到头了。那就来延续这未完的一战吧。旷世星坠！痛苦荆棘！真是的，又打起来了。你们除了毁灭对方之外，就没有别的事可做吗？哎，幸好我来得及时呀！诸位天神，由我来做个和事佬，好吗？哦，道德太尊又有何说法？多事的家伙也来了。哎，光影之争本就是不必要的。
你们太小题大做了。说到底，大家都是天神，何必互相残杀呢？过去大大小小的战争历经无数，打也打够了，却始终没打出个结果来。哎，突然耗费心力，百害而无一利。不如你们听我一句劝，不一定要拼个你死我活的呀。只要双方各退一步，我们就能重返和平。搁置只是延缓纷争，这并非解决问题的办法。哎呀，那就这么打下去也不是办法呀！难道你忍心看生灵涂炭？这说的好像我们反成了罪魁祸首。道德太尊，希望你先弄清楚是谁挑起的战争，而且现在我退一寸，他必进一尺。有些人根本不必议和。哎，元始一尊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但事到如今，相信看在我的面子上，你也愿意放下争执吧？哎，不会打我就当你同意了啊！作为世间公道的化身，我绝对保持中立，不偏袒任何一方。那就由我做出裁决，停止这场战争吧，不必再执着光与暗。天宫有一半变暗，已成铁一般的事实。与其斗个两败俱伤，不如接受对方的存在，视之为兄弟，光暗共存，一起建立新的天界。够了，听得我倒胃口。在赤日饮血的暗魂面前讲和的家伙，本身就是个混蛋，还要摆出一副清高的样子，还说什么视暗魂为兄弟，简直令我自豪。大胆妖猴，休得放肆！别以为这样就能困住我！超远咆哮！真是岂有此理！还有什么招式，尽管使出来！孙悟空，不得造次。你们三尊都是目中无人的家伙，以为说些狗屁话、指指点点的就可以决定一切吗？这里的天神可能怕你们，但是我孙悟空当你们是放屁！对天神不敬，太过放肆！还有你这老王八，你之前不是很嚣张的吗？现在怎么话也不敢说，跟在这混蛋后面当狗尾巴了？尽管飞吧！胆大妄为的家伙！如你所见，并非我不合作，不依不饶的是他们。妖猴孙悟空，这里是天界，还轮不到你来说话。你以为我不记得你了吗？当年你闯入我的炼丹炉窃取灵丹，这笔账我还没跟你清算。我怎么不记得有这种事？你今日又胆敢来捣乱天宫，果然贼性难改。捣乱天宫？没错，我已查明了前因后果。众天神撕裂成两派对抗，其肇因是你这孽畜激化了矛盾。孙悟空就是罪魁祸首。这种吧，那就处死他。此言不妥，我不认为孙悟空有任何责任。宝灵上尊，
你不必偏袒他。天宫不分光暗，本都是亲如一家。只有他是搅局的妖物，居心叵测。嘿，又变成一家人了。依我看，会化解冲突，达成光暗和平，将孙悟空就地正法是最公道之法。元始玉尊，你觉得如何？献上妖猴孙悟空，作为罢兵议和的礼物。没错，你要是接受提议，那大家都好下台。好，我接受提议，处死孙悟空。很好，这样就好办多了，和平就在眼前，将妖猴孙悟空就地正法。是照着太尊的指示，用这个指示可以吗？只要满足元始玉尊与暗影的意愿，就能换来天界和平。无数天神也不必因此牺牲，不是绝妙的方案吗？你觉得这样很高明吗？光是天神们还不拿下孙悟空，难道非要我亲自动手？三尊已经明确指示，无从推脱了。没办法了，喂，等等！哎，没想到，本来要拼个你死我活的人，却忽然间结成联盟了。嘿嘿嘿，我这个外来者反而变得碍事了。你们天神还真有趣。那就一起上吧！我孙悟空将你们全部收拾掉！太傻了，孙悟空，还没看清自己的处境吗？现在说的是众神之事，你不过是一头妖物，光暗两派要献上你的头颅来达成和平。你是没机会的，应当投降。杀心是由你开始吗？不要急，道德太尊，我不干了，从此不再是天神。这不好吧？这是要对圣阿金大人动手吗？你是要反了？过去，我一向以身为天界护法而自豪，但今天，若要以这种方式与暗影求和，请恕我无法办到。杀心！为了区区一个孙悟空，你竟说出这种话！别误会，绝不是为了孙悟空，那是再过1万年也不会发生的事。只因我对自己要求十分严谨，献上他，我觉得太难看了。真能装！你应该清楚，天神可不是说不干就能不干的。事到如今，天神这个身份已不再重要，决定的事就要做到底。把我加入孙悟空的行列也无妨。你这家伙，那就唯有将你们都拿下。是这样呀。不错，很强硬的表态。
我必不会与杀心为敌。正义的光魂终究不会妥协。孙悟空该助我们很多呢，我们不能背叛他。是啊，太说不过去了。这都是要做什么？来到一个新的面，幡然醒悟的你，能否再成为领路的你？无关世人的悲或喜怒，我只求自己挺住。向西走，在十字关口有理由，我继续战斗。是谁在拦路？是狼是虎？杀出所有的经过。向西走，在十字关口有理由，我继续战斗。然后人阐述，挥手为徒，覆盖着眼前的雾。